有诶代志，我拢袂记，但是有一件代志我犹会记。第一个阿哼，我老母问我你今日穿啥物衫，安那这人无欢喜。我讲我咧想，一双古板鞋，因家人无共款，一双个几啊万，规个城市煞叫所有家拢无拢无三林母，伊讲将来会找着，时间会乎我答案，星期日。我搁出去找个无，晒恁的第一个月后，我去第二座城市，家人叫伊福建漳州。时间过得够不快，厦门拢袂去，我想我必须要离开。但我要行上看路真卖咸，还有我想买的古邦鞋，我的古邦鞋，时尚时尚最时尚。回家的路上，我情不自禁的在玩泪瓜。在这陌生的偷看脸吧脸吧，月光下我看见自己的身影，五十斤够五十斤，刚满这种力量里厕所我爱卡步，有了个棒诶，听不见听不见，一步两步一步两步一步一步站细细，是魔鬼的步伐，是魔鬼的步伐，脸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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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给自己打着节拍，这是我生命中美好的时刻，我要完成我最喜欢的舞蹈。在这美丽的月光下，嘿，在这美丽的街道上，我告诉我自己，我的脚在流血，这不是梦。一步两步，一步两步，一步站细细，是魔鬼的步伐。脸吧脸吧，在这陌生的偷看脸吧脸吧，是魔鬼的步伐，是魔鬼的步伐，一步两步，一步两步，一步一步站细细，是魔鬼的步伐，是魔鬼的步伐，脸吧脸吧，带着魔性的偷看脸吧脸吧。